西门口就是一片汪洋。西门口汪洋，哎呦，你慢点慢点慢点，等我过去你再过啊。天哪，这个都不行是吧，你挖一点地方全积住了。不放开不行啊！啊、哦，这边全是汪洋。不下雨了，这水还下不去呢。你想昨天那种泡成什么样？汪洋大海，看这个，这几条高，哎呦，停了，停了。我觉着浅点，我是说上那边走吧。哪儿？你看，反正你看他们那个水印子。我看这儿已经露出那个。那你这块你不是还得那什么呀？他这儿跑了锚了。对呀、啊，你这儿不是还一样？已经很好了，这露出马路沿来了。对呀、啊，原来看不见。走啊！
比较谨慎，行啊，就是一片汪洋。哎呦，出车祸。